风起西云飞扬，最新案件刚上堂。众所周知，1寸光阴1寸金，3寸光阴1个心。24年1月15日的案件，您看够不够新？天天刷分式泡尸，大过年的，咱们换个新口味。这起案件不出意外的话出现了很多意外，破案难度更是山路19弯。时间2022年4月14日晚上，延安市刚刚下过一场大雪。我家住在昭安镇的表哥正准备爬进嫂嫂的被窝时，突然听到了一声巨响。好奇的表哥开门出去看了一下，可门口的马路上空荡荡的，并没有什么异常，于是他便又回去睡下了。可谁知1个小时后，警察便找上了门。姐，咯嚓一响的一声，我给我老婆我这样后说重视了，我老婆说是不可能的，可能是怪车谋子想法。原来就在1个小时前，有人报警，就在我表哥家门口马路的草丛边，发现一个男子趴在地上，不知道是死是活。在接到报警后，民警立刻按照报案人提供的地址找到了那名男子，而此时这名男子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，死者头部有非常明显的撞击伤，腿部因为骨折严重变形，身上很多白色粉末状东西。民警推测这应该是塑料制品，死者很可能是死于车祸。在男子倒地不远的地方，民警找到了3块白色的塑料碎片。这3块白色碎片，事发当天下过雨，但是这个碎片的周围是很干净的，没有被雨水污染，应该是肇事车辆撞人后留下来的。而肇事车辆可能是白色轿车。根据死者的倒地位置以及地上明显的拖拽痕迹，可以推断出这辆车是由西向东行驶的车辆。由于死者的致命伤在右前额处，而这个高度恰好与大货车车头高度吻合，所以调查的重点除了白色轿车以外，还有大货车以及半自动挂车。就在民警对现场进行勘查时，死者的家属哭哭啼啼地赶了过来。死者名叫邵某兵，今年53岁，是昭安镇石头村的村民。死者的儿子告诉民警，在当天晚上9点多的时候，由于刚下过一场雪，气温骤降，邵某兵担心蔬菜被冻死，便打算去把大棚上的保温被给盖上，却没想到在半路上遭遇飞来横祸。为了寻找可疑车辆以及目击证人，民警对附近的村庄都进行了走访。我表哥家距离事发路段不到100米，当仁不让的成为民警第一个走访对象。我起来开了一回，好像也什么事没有，我又回来睡了。那会儿大约几点？大约就是9点10几到9点20。根据我表哥反映的情况，警方初步把事故发生的时间确定在当晚9点到9点20之间。按照这个时间段，民警调取了事发不远处一个家通卡口的监控，发现在这个时间段内，一共有15辆车由西向东而行。4月15日一大早，正当民警决定对那15辆车逐一调查之时，意外的发现，在案发700米远的一处小卖部也有一个监控。于是民警也对这个监控进行了调取。监控显示，在14日晚上9点41分的时候，有一名男子在事发路段由西向东行走，经过家属辨认，那人就是邵某兵。也就是说，我表哥给出的时间不对，排查的那15辆车也没必要查了。我们民警做了这个侦查实验，到小卖部的步幅，按照这个5分钟计算，把这个肇事时间确定在21点46分到47分之间。按照这个时间段，民警排查到了9辆由西向东的车辆，这9辆车中包含8辆白色轿车以及1辆半挂车。而在这些车中，要数那辆红色半挂车经过的时间最为吻合。在事发的那条柏油马路上，必须经过一个交通卡口，可民警在调查监控时却没有发现红色半挂车。从事发路段到必经的卡口大约有5公里的距离，虽说这5公里内也有很多的岔路口，但都是十分狭窄的乡间小路，半挂车根本无法通过。那么这辆半挂车有没有可能藏起来了呢？民警立刻根据这个方向向周围5公里范围内的村庄进行走访调查，就是能停得下半挂车和半挂车能进去的地方，我们都进行排查了。遗憾的是，经过一番仔细的侦查，依然没能发现这辆半挂车的踪迹。案件仿佛进入了死胡同，这让昭安镇民警感到很是头疼。对于知道结果的老驴来说，这下头疼也是白费。大货车并不是肇事车辆，负责任的民警决定调整办案思路，倒查监控，不再查询半挂车去了呢，而是调查半挂车从哪里来。顺着这个思路，警方在距离案发地4公里的民宅监控中发现了那辆红色半挂车，它在驶离案发地没多远的地方向右拐进了一处岔路口。而这次监控清晰地拍下了半挂车的车牌号。在对这辆车的行驶轨迹进行追查时，民警发现这辆车于4月15日早晨8点再次顺着枣甲公路返回来了，然后绕行咱们枣甲公路，经这3、4条国道
从枣园高速口呢上高速。在这个枣园高速口呢，距离咱们枣甲路这个监控卡口呢，大概有40多公里。这个调查结果让民警瞬间警觉起来。如果要上包茂高速，明明可以通过案发地的沿河湾高速口上去，可司机为何要舍近求远，特意绕了40多公里从枣园高速口进入呢？通过车牌号，民警联系上了车主，可此时的车主已经到富县的一处工厂卸货去了。4月17日一大早，民警赶到富县，找到了半挂车的车主。然而，车主始终坚称，事发当晚并没有发生交通事故，他是在案发地4公里一处废铁站拉了一车废铁，然后在车里休息了一夜，第2天赶到富县卸货的。至于为何绕路，他表示因为自己路线不熟悉，第一次来这里，他就原来怎么来的就有原路返回。为了验证半挂车车主的话，民警前往废铁站进行调查，结果证实当晚那辆半挂车人和车都没有离开废铁站。民警又请来了痕迹专家对半挂车进行检查，结果也没发现任何异常。这样一来，半挂车的嫌疑就彻底洗清了。既然半挂车被排除了，那么肇事车辆肯定在另外9辆轿车之中了。在案发地1公里左右的一处农家乐，民警又发现了一处民用监控，这处监控清晰地拍下了案发时间段所有通过的车辆，其中一辆拐入岔路口的小轿车引起了民警的注意。但是那条岔路口可以连接4、5个村庄，民警只得一家一家的进行排查。在经过了几天的努力之后，除了排除了2辆可疑车辆，民警一无所获，这让所有的侦查员信心备受打击。最佳的破案时间都过去了，那没办法，肯定不能放弃啊，不能回去啊。究竟哪里出了问题呢？由于案发地没有监控，民警只能加大力度，扩大范围走访调查。既然周围的村庄都没有肇事车辆的踪迹，那么修理厂会不会有线索呢？毕竟从现场找到的3块塑料碎片来看，肇事车辆肯定有损伤，车主会不会将车送到修理厂维修了呢？不出意外的话，肯定没意外。民警拿着破碎的塑料片，对小镇周围60多家修理厂进行侦查后，也没能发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随后在更加细致的走访中，民警在4月18日于一户农家的监控中发现了一辆带有天窗的可疑车辆。在这个监控中，这辆车的车型、颜色都被清晰地拍了下来。监控显示的时间是4月14日21点37分，车辆向东行驶。根据这辆车的车速来推断，车子驶到案发地点正好与死者被撞时间吻合。在小卖部西侧100米一处农具店的监控里，民警查到了该车是从对面一个安置小区出来的。获取到车牌号后，民警得知车主名叫常某元，男，今年24岁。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老驴100%肯定这就是肇事者。民警立刻对这辆车的行驶轨迹进行查询，发现这辆车在4月15日早晨8点多，在一处路口被监控抓拍到了正面。该车的前保险杠有明显的破损，毫无疑问，这辆车有重大嫌疑。借了车以后，这个车已经修复了。车辆完整无损。虽然车子已经修理过，但又如何能够瞒得过有着多年经验的民警？侦查员几乎一眼就看出车辆有修不过的痕迹，可是车主常某元却死不承认。直到民警拿出抓拍的照片，他才彻底慌了。哆哆嗦嗦间，他终于承认自己在14日晚上好像是撞到了什么东西，因为害怕，所以他当时并没有下车查看，而是选择了逃跑。由于常某元是这附近的人，对路况很熟悉，所以他刻意绕行乡间小道，就是为了避开监控。然而人算不如天算，他最终还是难逃法网。说他这几天心里一直很慌，他一直也打听这个事情，终于今天警察终于今天来了。在犯罪嫌疑人的带领下，民警在一家修理厂找到了那个被替换的保险杠，无论是颜色还是材质，都与现场散落的那3块塑料碎片完全相符。至此，民警在调查了300多辆车，历经300多个小时的监控调取之后，终于让这起肇事逃逸案真相大白。常某元驾驶车辆先是致人死亡，后又逃逸，试图躲避责罚，他的行为必将受到法律的严惩。正所谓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，只要做过就别想逃过制裁。希望常某元的落网能给死者家属一个交代。